不能出声大挑战，真的很可怕欸。没有，我觉得其实看完还是会觉得整部片偏唬烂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不能出声，然后他要搭配那一些桥段来看，其实你会觉得几乎是不可能。所以你踩到钉子也没有办法不叫吗？踩到钉子怎么可能不叫？可是我在看这部片的时候，我有一直在想，他们晚上睡觉都不会打呼吗？打呼的人就死了没？对，因为你知道我那时候看的时候，我一直觉得说，就例如说晚上打呼，对，这是你无法控制。磨牙，说梦话。对啊，说梦话。如果以前是那种害怕蟑螂，你看他会尖叫的人，在这种末日当中，你都无法生存。所以他才是演末日生存的一家人，而不是演末日生存的大家，因为大家都死了。